仔日呢，我呢真丰富啦吼，真欢喜。感恩伫迄个天恩师地个落台啊，咱今仔日呢，才有较好个环境。当咱落动动来说啦吼，就是过去呢，咱个讲是咱个天恩师地啦吼，咱个祖师爷，咱个师尊师傅，咱个现有代志，咱个老前辈，以及咱个前辈，咱个各位点名孙呢，因为就因着咧压着文化嘛，咱今仔日较好环境呢，大家通学习来。这呢一直代持因，咱拢爱来感恩的啦吼。今仔日呢，咱今仔日咱互我有准备的迄个一个题目，你来遮学习咯，再你来甲共同学习。即张呢，咱如果若看看，若袂人摕着要紧啦吼，若无来呢，咱等下咱回收上来吼，回收上咱互我摕着。现在咱摕转来咱麻豆先转来先通用啦吼，通用。因为咱互我不要电脑啦，电脑咱不要用，所以呢，咱只有呢。即咱的迄个互我囡仔咧看即电脑看法，咱互咱伫咧遮后囝伊互咱逐个吼，来看对咯，做一个处理。咱来写一个题目一下吼。题目呢，就是迄个白净水源的平缓无为啦。这呢，咱看这比例呢，看这比例歹甲无啥吼，歹甲无啥。不过呢，这些是咱互我呢，一个经典当中，所有的经典当中，不然无经典当中呢，拢全部浓缩啦吼，浓缩的，像这几句的白净水源的平缓无为，是无经典遐尼大波，咱来浓缩起来，像这几句呢，这实在是一个，是迄个内底呢，会使讲会使讲是讲简单也足简单，讲无简单也无简单啦，讲无简单也无简单，因为呢，这字内底呢，会使讲呢，就是迄个，咱讲世俗你讲的讲登峰造极啦吼，你要登峰造极呢，咱就爱呢下足大苦心走，或者到我就登峰造极，你要爬呢？咱来讲即个爬就好啊。你讲什物一条爬路去爬是足简单的，无简单。不过呢，你也反映在咱的身上呢，一个人来的时阵嘛是爬，要转去嘛是爬。不过伫即个中当中，伫即个过程当中呢，会呢，你较乌索索，你较乌索索。要爬呢，要爬的时阵呢，嘛是规片乌索索转去啦吼。安尼呢，会使讲足含混啦吼，含混其中。所以呢，要爬呢，有咱是足无简单的啦。迄经典内底讲呢，迄个经卷啦，经卷内底讲呢，讲咱人要修道啦，要爬进行，咱人要爬进行，一直爱透过。一个人生落来当然当中，当然呢，你就拢是爬啦。爬是纯粹的迄种无意识的迄有一款空空白啦。不过你落在这个环境当中呢，受到念了。受到念了呢，慢慢就是迄个，就是无爬啊吼，慢慢就是无爬啊，因为你有念嘛，变成是无面对大点呢，你就无爬啊。因为你了后啦吼，有念着了，咱过程当中一定要透过修道，一定要透过经典内底呢，透过经典内底呢，爱学习的过程当中，慢慢从这念一个物件去除掉，去除掉了呢，咱就会当恢复这个爬的物件。爬的迄个爬的心性对啦，爬的心性。静嘛是共款啦，静嘛是共款。你要会当逐摆会静，讲静较简单的话啦，讲你要静的人无多静。不过呢，你若笃定要静啦，有是有可能。有的人呢，
走火入魔，有人走火入魔，你啊，整个社会上宗教足济啊，甲人修行嘛足济。可是呢，你要大家会精啦，你大家真正会精的呢，方法呢，会使讲呢，少之又少啦，少之又少。咱要接过修道，接过经典啊，咱教育了呢，接过修道的过程，互咱大家精。这是一个足大的功夫啦，好是一个足大的功夫。因呢，咱用安尼讲啦吼，可能即种讲袂了啦，安尼讲偌济算偌济，咱互我时间到8点5钟，9点了。咱若讲袂了，咱算讲偌济算偌济啦吼。精呢，要精落来呢，会使讲呢，应该是共款的。咱拄则讲，一定要做过经典啦。一个人讲要精，一个人一个人的思想啦吼，伊个心境，当中要精呢，会使讲呢，有的人的体质，有的人的心性啊，较持续精的，就是有法度啦。真个人内底，咱讲较正社会上的人，有的人呢，我即个有你实在使用的人在，有的人，像咱伫庄脚，咱看见足济一寡古位以上呢，人呢，足钱体。不过呢，钱是外口的钱，毋过你内底呢，你无法度，你控制着咱人的心，心念啦，心念无法度控制。所以呢，要为袂济精落来物件，一定咱要透过教育，透过修道学到了，咱慢慢才有法度啦，慢慢才有法度会去哪咧，会去讲啥物是修道。啥物有法度，咱的心性精落来物件。即种呢，有咱是共款的，爱透过修道学，才有法度对啊，透过经典，透过咱呢，道中你受到道中的教育，慢慢的咱才会了解迄个精的方法啦，了解迄个精的方法。即个水呢，如水晶流，水的流。水的调咱拢知影，水的特性呢，咱拢知影。咱真所看一个食物啦，咱真所看一个食物，加工再一个食物，啊是甚至呢工程用的一寡原料，咱拢知影水的作用对。你若比如讲咱仔讲，你若无即个水安尼超呢？水烧了了，灌入去饮料，等于迄水怎无去啊？你咱我看着水，按本呢，结果呢，水的作用呢，就是一定爱有伫迄内底。咱若想要迄板头啦，板头还是洗米板头迄落，你上板头做了呢，水咱就无看伊啦，水伊个作用呢，会使讲非常济。所以呢，水呢是愈水的定呢，伊是迄落工程针对了，咱拢毋知影。按本伊咧，伊伫迄内底咧做的过程当中呢。你若无有即落较深的了解啦，咱毋知，咱嘛毋知迄过程啦。一个呢真正有法度迄落扭转乾坤的大地行者啦，会知伊是有迄落，就较早咱看西游记拢迄落啥物扫定海针啊，啥物定啥物，一个有法度定下，一个有法度的特性啦吼。一个人的特性有法度定即个世界，定即个宇宙，互伊当迄落。风调雨顺，迄种人的特性会啥袂顺的话，在咱过去世，在咱即个进前啦吼，过去的迄个前年过啦。听讲新闻内底呢，听讲咱即个所在，包括台湾咯。听讲咱遮呢，本来就迄个医院也是可换啦，就是因为真侪大地行者呢，所以咱这个接受拢会当去互咱上过，真拢会当去互咱上过。因为呢，咱遮迄个有对的人足济，进前有对的人足济啦，所以足济大接受，拢去互咱迄个，拢去化解掉去啦，拢去化解掉。即若人伫即个新闻内底若有写着咱有咱毋知影。所以呢，较早呢，听讲咱即个所在啊，讲会发生啥物大地方啊，还是旱灾就对啦，结果拢无啦吼，就是呢，咱台湾真济使用啦，真济使用啦。从真侪接受拢化解掉，这是如水珠得啦。即种物件水呢，早来的时阵，咱知影迄个物件会果存在啦。你若像迄落，咱仔讲啦，搅起来放入遐个，水早的你若毋知讲这内底有咱仔讲，
台湾呢有真侪在地用遮低音调，就拢互咱遮风调雨顺大家平安过咧丰衣足水，其实咱丰衣足水日子咯，咱嘛毋知影讲这后壁有足侪迄落在地用遮人嘛毋知影，即个愈做愈得，愈水之地啦吼，愈水之得啦，人提起啊啦，咱来若无人讲起来，咱嘛毋知影吼，无人讲起来，咱嘛毋知。这鱼呢吼，白净水源鱼哦，其种次数一定爱方言啦，次数一定爱方言。太言次数，你是一个家庭啦，家庭在当中，家庭当中次数若无，是讲逐工吵吵闹闹，吵闹。伫一个团体当中，公司当中，内底次数若无圆啦，即个公司、即个团体组织，会使讲嘛是安尼勾心斗角，勾心斗角。包括学校、社会、机关团体，包括修道环境，每一个环境拢共款。你内底呢若无圆啊，每一个人若无圆的当中，迄内底迄个组织内底会使讲吵吵闹闹，会使说无袂落，你落家庭好啊，家庭若无圆，一定会落，大家一定安尼吵吵闹闹，反正会使兄弟也袂合，亲戚朋友逐项袂合，安尼呢爱就无好啊，爱就无好。所以这圆呢，会使非常重要。过来呢，就是讲伊平凡无味，平凡无味哦。是讲这个物件会使做平凡的啦，这个物件总是咱的，身躯边尔，咱的身躯边，咱拢毋知影。平凡的无味，无味无味啦吼，无味无味。这种迄落题目呢，有一个在咱较迄落较听较无啦，听较无，无要紧啦。咱搁来，咱搁继续看，咱互我讲较浅，讲较解释到咱较听有诶啦吼。就是呢，咧经典来讲呢，咱要大家登峰造极，要大家做极顶诶，修行足好，境界足好诶境界，就是咱包括咱德行足好诶，咱性情足好诶啦吼。你这人做性情足好诶，内在呢会使讲真圆融，即种呢，就是呢。一定爱呢，用足大个心来学就对啦，用足大个心。因为呢，在咱人当中啦吼，在咱人当中，每一个人拢有每一个人的习性、品性，就像每一个人个性啦，每一个人个性。不过呢，这个物件呢，一定爱透过你家己有了解，慢慢才会当改掉啦。是讲歹的批评，慢慢才会当改掉，个性才会当改掉。这个物件毋是咱的啦，咱啦。一个呢，真正要修道办道的人呢，绝对袂使有这个毛病，绝对袂使有这个物件。这个物件呢，来一个修道办道的人的身上，你若有心要修道要办道，这个物件绝对袂使卡在心中。卡在身上呢，一定会有某种原因会来咧考啦，有某种原因的业会来咱考。考到呢，互咱安尼呢，会当提炼就对啦吼，会当考到互咱提炼。所以呢，咱若是有心啦。说要世俗人无世俗人例外啦吼，世俗人咱就无法度讲。若要世俗人呢，咱无法度讲。如果呢，若要真正咧修道办道的人呢，这种物件绝对袂使有在心中。秉性模式、秉性脾气模式，绝对袂使放在咱心中。再来呢，咱就来讲第2000年吼，1000年就是迄个无上道法，中庸之道，无上大法中庸之道，无上菩提清净无为。无上大法呢，中庸之道，呢，咱等下会讲着，安尼咱也讲着。无上菩提呢，清净无为，呢，咱拄则有讲嘛，白净水的性，这个来咱看咧，清净经讲咧，真常之道，五者自得，第五道者上清净也。道呢，这道啦。真常之道就是咱日常生活当中呢，拢用得着的。日常生活当中拢用得着的。咱佫有法度去悟着呢，悟着呢，佫会当呢得到顶五道者的上清净了。要保持咱人的心境的清净呢，这是足无简单的啦吼，足无简单的。佫来就是其他呢就是解释啦吼。真实无迄个长久不变的圣道，能够呢有悟性的人，自然呢会当得到真理。真呢能悟透道理的人呢，便能
永远呢唯伊清净，不生不死。伊这呢就是你来讲呢，讲其实讲迄个道呢，长久不变的性格呢，就是迄个能够有无常的人呢，就要一直信任。道呢一定要透过悟，透过悟啦，才会当我多了解到即个内底内面的物啊。大道无形啦，大道无形。啊，不过呢，咱一定要透过实实在在啦，因为咱讲即种物件呢，也无经典内底，咱讲即咱有哪毋知。啊，毋过咱来讲较浅白，就是讲呢，道的物件，呢，要是叫咱人呢，叫咱人规迄落，规迄落清净，规伊清净的，要到会当达较清净的如清净的心境呢，会使讲呢，这是非常无简单。啊，毋过咧，在咱日常生活当中，在咱日常生活当中呢，咱有咱拢会用着啦，咱有咱会用着。啊，不过呢，真的心呢，佫会当用道的物件，这呢就是非常大的境界啦，非常大的境界。在咱日常生活当中呢，咱若有时种真正啊领悟啦，真正有的人生活是。迄一工撞到暗啦撞到一工撞到暗，要静的时间会使足少的，要静的时间会当足少啦所以呢，这有咱就爱落，有迄落用的时阵啦，用的时阵会当来即个道中研究经典，慢慢的才会当了解啦，慢慢才会当了解。如果呢，咱若是拢是世俗化，随意自行，甲世俗人拢共款。讲话迄落谈论啦，讲话就所以这个逐项拢世俗化，安尼就无使咱今仔日呢有迄落有求道啦，有道中足好环境的时候，就讲研究道理，就无使有即种所以呢，咱若有啦有了解即种的物件，咱当然一定爱透过迄落学习啦，透过学习。多参与着咱道中的迄落，多参与着咱道中的迄落班课啦。啊，迄讲师呢，有咧讲呢，咱就了解啦。有咧讲咱就了解。咱咧听呢，是咧听咱对咱有路用的迄几句啦，就是讲规条当中所讲的话啦。规条讲的话，咱拢听，有的是听，有的我是听无啦。有的我是听无。过来，咱就来讲迄落地面声。第二段呢，咱来讲第二段声，就是迄落真诚真修大道之行啦。真诚真修大道之行。过来咱来看呢，无上之妙道，各自地悟啦。无上的妙道，各自地悟。中庸你讲呢，讲天命之谓是xuất世之谓道，自性呢是来自于天啦。自性来自于天，你呢？甲自性呢，拢是共款的，无变就是共款啦自性呢，本的至精，自性呢，咱的本来呢就是至精啦，至精我上无比啦。落入无天呢，落入无天呢，就迄个地之精呀。所以爱呢五字觉字就对啦安尼恢复着咱的。恢复着咱迄落本来面目。咱拄则讲者，咱人啦，人出世了后呢，人出世了后呢，拢伫这环境当中迷失去啊。迷失去就无想要，迷失去就无想要迄落，无想要过着修道人生活啦。无想要找出着迄落超越极限的路啦无想要找出着知足轮回咯。真个社会。社会啊，物质啊，太低人啊，太低人，每一个人会使讲要过着永远富裕的日子。啥物人要过着平淡无味的生活？平淡无味的生活呢，就是迄落平淡的生活，就是修道的生活。即种呢，不过呢，真味真味呢，就是真味就是真淡就是真味。要找着足平淡的生活。迄种的就对啦，要找着足平淡的生活，迄种呢，我就爱呢，就爱有迄种悟性的人啦，就爱有悟性的人，才有法度。咱拄则有讲过啊，
真心真修来就是，咱的本性拢是讲自性的，是来自于天。自性呢是来自于天啦。性呢，迄个理天呢、理义呢，甲自性呢，拢无结共款的叫。自性当中呢，本来就具有五相，五相之中呢，就咱根据咧去想。咱的自性当中本来是万事，咱本性当中是具有万理啦，万理会当互咱应事应物，会当互咱应事应物啦。啊，不过呢，这个物件呢，就是咱着有天的时阵呢，应这物件拢用啊。咱本性当中呢，就具有万理啊。咱本身来到具有五常之中，具有万理。按不呢，就是完成当中这个物件，自性之中的迄落应事应物的迄落万理就对啦，拢去互迄落一寡迄落变性是就无被砍掉，按流落袂出来。所以呢，这个应事应物呢，话呢，它不知所以然，不知所以然。话呢，话无一种，比如讲呢，我要叫你应事应物，这是一种对待的物件啦，对待的物件。啊，毋过即种是咱的自性当中本来拢有啊，话拢会砍掉呀。所以呢，话无明真济，话无明真济啦，无明火真济就对啦，无明火真济。所以呢，即个具有万理呢，自性具有万理的迄落物件啦吼，咱一定爱考过觉性、觉性啦，觉性甲迄落，咱拄则讲过迄落爱悟就对啦，爱有悟性，甲觉性，就是悟的心慢慢去回想，化解着咱的本性，咱的心当中呢，具有万理，咱应事应物的。有的人你也看咧，世上有的人处事足圆融的呢，处事足圆融啊。有的人呢，处事呢，有的呢起起翘翘，有的人呢，有的人讲话迄个讲，咱细仔讲刺牙牙，刺牙牙。即种呢，就是拢迄个本性当中呢，就是拢去互迄落，就是讲迄个伊本性是无被砍掉，两日5天迄个物件拢砍掉，所以呢，伊应事应物的物件，本性当中的好的拢会砍掉，剩歹的拢应事应物。万理呢，不要用伊个本性当中本来万理不要用，所以呢，咱世俗人呢，有讲呢，讲人迄个人做歹道理，他诚刺激个，但是迄落自性当中，迄落好个物件要砍掉，砍掉不要用着。如果无性、觉性，咱若无性、觉性，想办法去了解。讲咱啥物时阵来做了毋对啊？咱甲迄个人主要讲迄话毋对呢，咱迄主要做个代志毋对呢，咱主要无应该发生迄个脾气呢。咱拄仔呢，无应该有个念头呢，这就是拢咱，这是拢来自性当中的物件。咱如果有悟性啦、觉性的物件呢，咱慢慢会发觉到，会发觉到咱这个物件。但是咱拄仔讲啊，讲咱若无一种，咱拄仔对迄个人发脾气，也是讲无一种咱拄仔生迄种念头，也是讲咱无一种咱拄仔才会讲迄种话，拄仔会虾米，较有啥物巧角，这呢，就是拢有一种迄落。一种相对待啦，一个相对待。不过呢，这种物件，我做处理，爱拢伫咱的自性、咱的本性当中。咱如果有发觉，有发觉到啦有发觉到咱本性有一种应万事万物的能力就对啦。有法度应万事万物的能力呢，咱就会当了解呢，这就是咱具有咱这个具备的物件啦，具备的物件就是咱的本性当中。以生俱来，咱就有种物件，咱就有法度有种能力，咱就有法度应万事万物的能力。一个代志，一件代志啦，根本讲互迄个人去，迄个代志一定有法乱七八糟。若迄个物件是啥物？迄个就是不要处理啦，有没有？迄个，不管啥物代志，若有人吼，迄个人去，一定会圆满的解决。安尼呢，咱就比如讲，迄个人就是有法度处理，就是有法度解决。有法度迄个应万事万物迄种能力就对啦。炒了会食，回转盘讲炒了会食，好歹洗衫机讲炒了回转盘。一个应事，一个有法度应万事万物的能力的人呢，从伊的本性，就是去发觉到有一种物件，因为呢，迄种物件是咱人本性的道的流露，一个人的德性的流露，保证迄个人袂得失人。伊也袂发脾，伊也袂对某一个人发脾气，但是讲无一种呢，同伊样，拄个样种嘅，也是无一种呢，
是安怎会起来安尼？一个人的本身有德性啦，有德性，伊的本性有流露，伊若做圆融的对啦，伊家己袂迄种袂发生迄个代志对啦，袂发生迄个代志。所以咱拄仔讲来，一个了处理代志的人，若迄件代志，若迄个人怪就对啦吼，迄个代志，迄一定拄到乱七八糟，一定大家一定迄个拄到乱七八糟就对啦，迄个安尼第一个人了出来。啊是讲迄件代志啊，不管代志啥物人，迄个人若歪呢，迄个代志一定咱圆满解决，一定咱圆融搁圆满解决。安尼呢，迄个人就是有着处事的能力，迄种处事的能力，咱本身就有啊。只是呢，咱袂晓来用啦，咱袂晓来用，无法度，毋知影无法度发觉着，你无悟嘛，无悟，无去化解，所以咱毋知影咱本性当中有种能力。咱本性当中本来就有五性，有好地种性，礼仪当其中迄种物件。可是呢，迄种物件就是路天当中，就是咱这路天当中，咱要砍掉的，砍掉当中做袂晓用。时代人甲咱讲话，念珠大堆，念珠大堆都有两种反应。一个人一定会迄落发婆，一个若不好的人一定会发婆，大声也免大声响。若一个德性好的人，囡仔呢一定讲，会讲足好话来圆融就对啦是讲足好话来算发婆也无要紧啦，敬性嘛无要紧。讲你安尼讲毋对啦，你安尼讲毋对，也是呢你嘛讲即个话。所以呢，处理方式就无共款，处理方式就无共款。这个就是阮迄落。与生俱来的能力，就是咱的本性当中就有种物件，可是咱袂晓用啊，咱袂拢用看掉啦。咱好的反应能力袂拢用，去互咱的本性看掉，所以袂晓用种物件。咱的本性当中有万理啦，万理佫毋单万理，佫有万道、万理就对啦。万事处事的能力就对啦。咱的本性当中有万理，甲迄落倒迄种能力就对啦所以呢，这就是咱主要讲的，我真诚真修啦，真诚真修代表是，咱的本性呢是与生俱来内底呢，本来拢有啦，五种是本来拢有。可是呢，落伫后天当中啦伫咱的自然光中当中，伫咱的生活当中呢，拢有咱这面看到的，毋知要哪，现在要哪，地位呢无法度用，无法度利用。所以呢，为人生活，偏偏一工的生活，迄个人安尼，逐工乱七八糟，逐工胡扫扫。有的人生活呢，会使讲呢，足平顺的，有条有理，过一工，平平24点钟，有的人吵吵闹闹过日子，有的人呢，会使讲足平和啦足平和安尼呢，大家好好意义，大家足平顺的安尼过日子，平平24点，平平24点，平平一个人，有的人生活就无共款啦。即种呢，就是有种就是有种有悟性、有觉性的人，有悟性的人呢，伊呢会当呢调试伊的生活，调试伊的四周围，毋通逐工毋通安尼，毋通有惹出着是非，毋通有讲出无好听的话，毋通有安尼，逐个无发生无爽快的迄个纠纷，会讲的话，即种呢，就是咱主要讲的，就是咱本身就有啊啦，咱与生俱来就有迄种物件，咱就是有空，毋知要哪用，毋知影。所以呢，咱一定爱呢，咱一定爱呢五字角字就对啦。五字角字，尾仔佫一句来讲，罗选伊嘛良无心，相似聪明地与心。即句呢，就是咱的迄个弥勒真经内底，弥勒真经内底啦，就是安尼，咱就爱罗选伊嘛良无心，袂使杂念，杂念若济，你心就坏，杂念若济，心就坏。所以呢，即个物件一定爱控制，心念一定爱控制啦，心念一定爱控制。你要控制这心念呢？你马上就爱做过成功立定，有了运的机会，你就爱去做；有成功立定的机会，一定爱在思反思无为思。这个功德了后，培养着咱培养着迄个无形的，从这业力降到足低，袂迄个干扰你，袂干扰着你的心，袂干扰着你的心念。所以呢，咱的心就我就心个。下讲呢，罗选伊嘛了无心，相持聪明地为心。慢慢呢，就恢复着咱的自性的面目啦，自性的面目就是咱的光明的自性着。一个自性足光明的人啦，一个自性足光明的人，伊的生活绝对袂吵吵闹闹，绝对袂吵吵闹闹，袂逐工袂过甲足复杂的，一定会过甲种呢
有条有理啦，有条有理，平平顺顺，有条有理。这就是咱爱靠过修道啦，靠过修道，靠过行功就才法度。再来呢，咱就来迄落，讲咧无上妙道，再来就是迄落真诚真修，就是无上妙道靠十几五。无上妙道靠十几五啦。迄个无有地经咧讲啦吼，讲人呢，觉性呢，率性，初入道时呢，受呢圣人之教，及呢入智呢，觉性了后呢，率性呢受自性之自教，行名处合理呢，我愿呢，人人自性中呢，各具一步呢，中用。圣人性格探讨自性了后呢，探讨自性之中用，以尽其能事及自性完明了后呢，乃事呢逆行自性之中用。而且呢，中用之道咱等来讲着啦，啊这就是讲无上妙道靠自己悟啦，无上妙道，道呢会使讲呢。非常的妙，啊，毋过呢，你要有法度悟着即种物件，悟着即种物件呢，咱一定爱呢，有有智君你也安讲呢，讲初入道时呢，若受圣人之教，初入道，说出迄个人觉性、觉性，初入道时，就是讲呢，咱求着道了啦，咱求着道了，打求着叫来叫道中。入来即个道中呢，就是咱道中当中所迄个写迄个课表就对啦。咱第一咱有升传，第一有升传，啊有体育班，啊时啊呢有迄个经典班。受到即个课程，就是圣人经文的教育啦。圣文当中内底经典经文迄个教育，教育了后呢。教育，咱有受到教育了，咱慢慢就了解，了解啥物呢？了解咱有迄个人民的自信甲觉醒，人民的自信甲觉醒要创啊？你要发觉着你的自信甲是要创啊？就是咱拄仔咧讲啦，讲咧，一件代志闹火人坏啦吼，迄个代志一定拄仔个是怎？就是迄个就无做事的能力。就是咱本性当中，你若无修，就是一团乱就对啦。自性当中一团乱的意思就是讲呢，眼耳鼻舌身意袂受到咱来控制，心念袂受咱来控制，意识袂受到咱来控制，行为当中袂受到咱来控制。这个人所讲、所想、所做的，袂照着伊的意思去做就对啦，袂照着伊的意思，安尼严重啊！安尼就严重啊！所以呢，讲呢。讲的有时呢，无一定会想着啦；想的呢，无一定会想着歹。啊，做的呢，会使讲呢，无照个意思去做，无照着咱的意思去做啦。会使讲呢，一工当中、24当中，会使讲呢，凡事的几大句就对啦。口舌必眼耳口舌，难逆必失心理。咱身躯当中，真济的众生，逐日拢做，逐日拢做歹代志，拢做坏代志。安尼呢，就无采咱你今仔日食代志用。无在咱食代志用对啦。种无有地经，你也拄仔你通讲呢？讲咧，咱无上妙道靠自己，讲咧，讲咧，叫咱当求着道了，一定爱受着道中的教育就对啦。道中圣文内底的教育，啊，慢慢的，咱无法度去觉醒。觉醒了呢，就是迄种呢，自教就对啦，讲。咱有感悟到的是，咱为了了解咱的本性当中，苦有万事万业、万事的万应事应的迄种理性啦吼，迄种的理性，了后咱就有法度教育咱自己。了后咱就咱本性良心啦，咱的本性有的人呢，本性良心足美的，足醒的，足灵敏的啦。啊，有人本性良心足迟钝的，你本性良心若足美的，对啦吼，
足管明的就对啦，伊我都教育伊自己，伊我都教育伊自己啊。啥物呢？茫做啊，啥物呢？袂扫袂伤，啥物呢？规袂使讲，伊拢知影。伊拢清清楚楚就对啦。伊拢清清楚楚。所以呢，伊即种就是讲呢，当啊求到道了后，伫道中安尼行啊了后知影道理了，会晓呢，搁家己教育家己，自己教育自己啦，家己教育家己。就是呢，就是若比如讲呢，今仔日呢有课啦，有课呢，咱的良心拢叫咱今仔爱来听课。啊，有诶呢，若有电视好看，是要搁佚佗诶呢，无我今仔佚佗较好，还是要看电视较好。安尼呢，家己的教育就自己教育自己的失败啦吼，家己教育家己就失败啊。安尼如果呢今仔日有课，咱会当来听呢，安尼呢家己教育家己，安尼就有成功啊。安尼就有成功啊。即种呢，就是咱本性当中拢富有的啊，本性当中拢富有的。所以呢，伊即个过来讲呢，讲呢六祖专经讲呢，讲善知识别人靠念，搁入来就对啦吼。六祖专经讲善知识别人靠念，当念之时呢，有梦有味，念念入行呢，是名真善。伊即就是安讲呢，讲呢。毋通讲，就是讲呢，话毋通讲足济就对啦，话毋通讲足济啊，做袂到无路用啦吼。话毋通讲足济，讲足济做袂到，咱无路用。咱若讲会到，搁做会到啊，讲会到，搁做会到呢，安尼呢，就是呢，步步踏实啦，步步踏实。收到呢，咱讲这经典呢，咱互我袂晓放电脑啦，会晓放电脑哦，就录几条歌吼。几条歌，啊内底有较活泼的内容，安尼咱就较能行咧较袂爱困吼，行咧较有一点仔迄落生气安尼。啊，其实你著当讲迄道理啦吼，讲迄道理就是迄落，较无一点生气，无一点本来较行较袂迄落个啦，行较袂个。啊，若有添一点仔电脑，啊有一点荧幕人看，放一寡点仔无，放一寡点仔无，放一寡迄落，放一寡唱歌，啊无对安尼就听会落。即嘛时代进步，时代进步咧用电脑啦，即有有需要啦，有需要。不过呢，咱即个虽然安尼走落华为啊，无咱也慢慢领悟当中，这对咱修道心境呢，我做提升就对啦。我做提升智慧，要提升智慧啊，要提升咱人的智慧，绝对一定爱有市我性的言语。市我性的言语，我都了解。啊，咱要我都回到迄个有智慧启发的时阵呢，咱一定爱过得足平淡，心一定爱平静。心一定爱平静就对啦。心一定爱平静落来。一日当中事情拢过啊，过日用咱心境过日。啊，静静的自来之则安之。自来之则安之。静静聆听啦。静静聆听对呢，有咱的真大的帮助了对啦吼。过来咱就来讲的中庸法呢，咱是无有地心讲的啦，咱直接把念过就好啦。咱直接把念过，这讲到尾啊，咱讲袂了。迄个无有地心曰呢吼，天是中下，天不可依不得，一规两端用于中也，不亦是为中下，这呢一定不可以。一定义不可以常应用之定理者，乃本经神中无主之学，夫符合顺常有应有地宫，高有以示其意，此不亦日常应用之真道，何难哉？我言接连接感也，性灵无在各影下，不可一何中庸，遥须识数量之类。就是用不该，所以为性也，兄弟中庸之道，为无上大法。言则有义，而行则不动。所以为凡夫，性凡之则少数点。中庸你讲呢？讲中庸之道啦，中庸之道呢，是咱的日常生活当中，
是讲咱日常生活当中，你的一个家庭当中，你一个社会当中，你一个团体当中，内底呢，拢有中庸之道。只是呢，咱人呢，袂晓去实行，毋知影实行啦，就是咱的本性当中，迄个定事的能力、万事万理的能力呢，迄种的理就对啦，迄种的理念的能力，迄种呢，袂晓看着，毋知影要哪用。比如呢，迄个本境行中无主啊，每一个你有做过兵的人，拢知影，你对国家呢一定爱集中，对国家一定爱集中的对，这每一个人拢知影。啊，你若一个家庭当中，你若一个家庭当中，每一个人拢知影，你对时大人一定爱友好，这是拢足简单的啦，这是拢足简单。你这是讲中庸之道呢，就是你若讲的，这拢日常生活当中，伫咱的四周围。啊，咱呢就是毋知影去把握迄种物件，毋知影着把握迄种，袂晓去实实在在去行着即个中庸之道。所以呢，呢圣贤之书，就是讲呢，你有法度照中庸之道去行啊，就是圣人甲凡人的差别。你若无法度行，就变凡人；啊，你若有法度行，就变圣人。这是足简单的啦，这是足简单的。咱拢知影呢。要对国家尽忠的人，对忠心的人呢，有是无简单啦，无简单。你比如讲公道就好，有的人是看薪水咧尽忠尔呢，你问看咧公道咧，有的人是看薪水咧尽忠，有的人是实实在在真正为了忠心义办啦，忠心义大啦。你今仔日领袂遐济薪水，你照常对你的职位同款呢，实实在在去做。足忠心去做啦，足忠心去做，这就真正有足忠心义啦。啊，有个人无共款啦，薪水若少，薪水若少就无尽忠；薪水若济就尽忠。安尼呢，这就是有差别、有分别的啦。目前啦，目前咱若看伫即个社会当中，不管是啥物讲阶层当中，可能10个差不多拢一半啊加拢是看薪水咧尽忠较济啦，看薪水咧尽忠较济。这种是一个普遍化、世俗化啦，欢迎啦，欢迎。只要你若无受过教育，家庭若无有足健全的时代人，你也免教育。啊，佫有迄个团体当中，若无足强的教育能力，要教出来的人，要讲尽忠的人，会使讲少之又少，会使讲少之又少。因为呢。你要发生变故的机会，会使讲非常济啦。要发生变故机会，会使非常济。主要呢，若有一款利益啦，有一款利益，你也咧引诱，名利你也咧引诱啦，这个人嘛就变质啦，这个人就变质。所以呢，要达到这种的迄个程度啦，要达到这种的程度，有影就爱甲咱共款修道办道啦。有咧修道办道，有受到道理，有受到圣人真理的教育，有受到圣人的真理的教育啦。这种物件，咱毋免讲有咱毋免讲受到迄个看到薪水咧尽忠，还是看到某种的利益咧尽忠的，这种呢，一直爱受过真大的教育啦。不过呢，有啦，老团体规律较严的啦，就是迄个。团体当中，咱若宗教信仰的团体当中，迄个戒律也足严的，戒律也严的啦，凡是咧，咱人啊，若有受到教育，伫团体当中有受到教育，有受到即个戒律的限制，咱就毋敢去犯规，毋敢去压制，毋敢去压制着你啦，毋敢犯规。所以呢，要尽忠，要对兄弟好，要即个恭敬行忠，夫子处好。咱主要呢，若守着咱的戒律就对啦，守着咱的戒律，咱就即个袂去越轨，袂去越矩就对啦，袂去越矩，袂去压制就对啦，袂去压制。所以呢，要尽忠行忠啦，要夫子，夫爱慈，囝爱孝，夫妇爱和顺，兄弟爱和好，交友呢爱信。这种拢是迄个这种日常生活应用的道理就对啦，应用道理。
即种物件咱若家己要求咱自己啦，要求咱自己，咱若受着钱理的教育，咱自己要求咱自己，当然咧，咱的品行啦，食菜人的品行，会使讲异于常人。异于常人就是甲世俗人无共款就对啦，甲世俗人。毋过咱偏偏人有家咧，人个人咧看无啊，看也无，偏偏嘛是乌道通啊，伊嘛是乌道通，咱嘛是乌道通啊，看无啊。只要呢，就是呢，以后品行好歹呢，就是以后业务就知影，业务就知影，咱世间人看袂出来，一个好人歹人是看袂出来。佮包括你有啥物，包括有啥物足大财产的迄落地位的人呢？你看即个，你看咱人品行，咱看袂出来，我看袂出来。智慧啦，我智慧就是讲迄个宗教内底有修持、主持人啦，修讲呢德行足悬的，甚至讲有阴阳眼的人，迄种人嘛是无比较加减会当看出来。啊无人，我讲人甲人当中，人个人做伙会使人做伙啦，你看出着迄个人有讲足大。有足大的品行啦，有足大的品行，迄个人看袂出来，就是人甲人当中看袂出来。所以呢，咱今仔日有道中啦，有道中有受着道理的教育，咱的品行会使讲异于常人啦，异于常人。袂使呢，咱伫社会当中啦，讲天下乌鸦一般黑，天下乌鸦一般黑啦，那安尼呢，互讲就对，安尼讲就无使咱今仔日受着难道，无使咱去食菜啦，因为呢。迄乌鸦内底几只白乌鸦呢？咱捌看白乌鸦，捌迄乌鸦当中呢，咱有几只白乌鸦？当然呢，咱是希望宗教的信仰，咱修道人是乌鸦当中迄几只白乌鸦，茫全部咱乌鸦，若全部咱乌鸦里面咱哈叫，讲乌鸦里面乌鸦哈叫。咱是希望咱呢，伫即个社会，伫即个整个社会当中。全部拢乌鸦，看起来有几只白乌鸦啦，几只白乌鸦。当然呢，迄修道人就是用看起来几只白乌鸦，白乌鸦就对啦，白乌鸦。用安比咧是较无好听，用安比较无，迄是咧凸显着咱即种迄落，凸显着咱即种社会的人，甲咱世俗，甲咱即种有咧修行的人，迄落心境无共款。有的人讲心好，就讲来好食菜。偏偏人，迄个人甲迄人，你人偏偏有一个食菜无食菜，人正做伙念，才讲迄人有食菜，迄人无食菜，无共款哦。毋过呢，这一个有食菜，一个无食菜，以后咱两个拢规口就叫咸咯，嫌咸咯，嫌心寒。嫌看好，当然伊是看好个，咸咯，伊就看好个。咱世俗人看无，咱世俗人看无。所以咱今仔呢，有受着真理的教育，有受着真理的教育，咱的品行啊、操性呢，一定爱异于常人，异于社会人啊。甲社会人无共款，以前的社会人，拜几摆咧行过，伊就拜几人看个，就迄个有经过一个门啦咱对迄个门口呢，就是有一个人中去囥100块尔，囥100块，全部人大家都有票，要受课的人全部都有票，我搭迄个食菜的无票，我搭迄个食菜的内底，还没做迄件事我无票呢。所以呢，安尼咱的品行就异于常人对啦，异于常人。迄个，真诶真侪迄落，真侪迄种落大公司的董事长去应征着迄落出纳人员，咱条去管钱的啦，对啦，我咧管钱的出纳人员。一个大公司啦，伊迄个头家去应征即种人，应征即人去看出即个人品行好歹要安怎看会知。因为呢，你伫个所在迄门口规条路拢无歹人。规条拢放甲空空就对啦，就是迄个门口要经过走廊就对啦，种咧，伊迄走廊内底咧放几来千块土，放迄落千年大钞袂大把哩。每一个就是按什么法院内底来千几来千块，彼此几来千块，按什么法院内就对啦，没有人扣的。伊咧有5个人去应征，5个人应征啦5个人应征，拄好迄人过。迄个要进去迄个办公室，一定要经过迄放几来千块的所在，迄走廊一定要经过几拢爱经过就对啦。所以迄拢无人啊，拢无人看。毋过呢，伊毋知影讲，人有装迄个摄影机，针孔摄影机啦，伊毋知影，所以过人大家都有叫，啦。叫的时阵呢，大家拢无落手啦，大家落手。所以呢，有一天，伊照常安尼就对啦，不管是咧偌年纪。照常拢安尼做，安尼应征人对啦，一杯搁一杯安尼应征杯啊，搁有一个。
扣过，有扣了，叫做有扣，啊，毋过有提高，有提高迄个，有提高竞争的啦。因为恁的门口较早，你门口拄则，门口偌几千块尔啊，啊有提高。我迄间公司呢，我请迄个，做主任，就是管钱啊，我是管钱。伊迄是笔试了，面试了，搁有一关迄落要面试的所在，经过的所在。所以呢，这就是你有一个好的品性的人啦吼，你有品性的人，无迄个在人当中无当看，啊，无你当暗嘛当中呢，会当分出好甲歹啊，吼，会当分出好歹。一个啥物德性好的，一个操性好的歹呢，就是无人看的所在就分出来。即种呢，就是一种的比例啦，吼，比例，我这咱有真侪代志，我有真正。过来呢，咱就来讲啦吼。三公呢，咱是天下的大王啦吼。五常呢，咱是天下的大官。三公五常，咱拄则有讲过啦吼。三公咱常常都有讲过，咱来讲啦。过来呢，古有记录讲，我大家关呢讲呢，自性之中本无五常，出是五常之中即块道，即咱头前嘛有讲过。过来讲呢，性命观。君主之所以为中者，以父上君主之德，以能翻还何有而不是？虽时以处中，中善为班，莫不合为义。伊个性命观，我中庸之道，中庸之道呢，就咱拄仔讲过，就是爱时咱会当啊，时咱会知影咧，好地中是礼仪，即个物件，足简单咧。咱日常生活当中呢，啊，毋过咱爱时把握即个物件。做人无啥物，迄落无啥物偏坏啊，无啥物偏坏，无啥物业网出来走红顶是无。做人呢，一定爱呢，三公五常，好地中是礼仪良知，是咱日常生活当中，咱的家庭当中，咱本身的处事能力，一定爱从咱家庭管理好，从咱工作单位管理好，啊，从咱的品性培养好，品性啦，咱的品性、操性培养好，这上重要。这上重要。其他呢，人无啥物较其他的，有可能会当练到啥物天外天的，种无影，这种无影，这绝对袂使有一种梦想就对啦，绝对袂使有梦想。做人一定要脚踏实地。你一工食2碗饭，就是你两食2碗饭，就是2碗饭；你一工食2碗饭，就是2碗饭。有可能讲会当互你食啥物仙桃啦，无当有啥物仙桃啦，这绝对无可能。这是爱有足实际，咱人一定爱实实在在就对啦，实实在在。今仔日呢，食饭过日子的，食饭过日子的，咱一定爱来守着咱的迄个道德，守着咱的道德就对啦，守着咱其实生活其实4种要过会顺遂，毋通去乱去。其实你困，迄落眠时你困，你毋困，你困去是安尼就袂使啊，安尼就袂使。但是讲来你时你毋做工过，你要要摸鱼要创来安尼嘛是袂使，一定爱照规矩来。事业工商人一定爱去事呢，规矩矩矩。啊，咱来伫厝内嘛爱规规矩矩，在社会嘛是爱规规矩矩。啊，食头路嘛是爱规规矩矩，尽忠尽职啦，尽忠尽职，完成着咱的职务就对啦。你替人趁钱，你食头路，你嘛爱尽忠呢，爱认真认真，为着迄落。认真，免讲为着3顿啦吼，认真为着你的职责，认真去做，认真去做，这是咱的本分就对啦，这是咱的本分，尽忠职守啦，这是咱尽忠职守，有好的品行，有好的操性，本身呢就是有好的道德，这个人呢就是有这些人就是迄落有顺啦吼，顺就是讲呢，日子越钱，规矩矩袂越矩就对啦，袂越品的就啥非常好。这呢，就是咱今仔有咧修道学道，有咧修道学道培养出来，也是讲迄个品格，是讲品格。咱道中教育无加教育，无别教育的咧。你若像咱南部那技术工程遐尔重要，遐尔外口遐尔重要。当然有外口的庄严，一定爱有咱内底的庄严嘛。每一个人的内底一定爱咱伫甲骨牌遐尔水就对，骨牌内底遐尔水，咱的心嘛是爱共咱遐尔水。内底呢，咱的心内底爱顺服大内底，安尼有条有理，心境爱有条有理，爱规矩矩，规爱好地忠诚，礼仪良知，爱做甲真好，
若安尼呢，咱的心就真就甲葡萄共款啦。迄内底有活血啊呢，奥丁中定这2.3体，迄内底葡萄内底嘛是有，咱的心境内底嘛是有哪有？咱的自信当中嘛是有，心内底嘛是有，是有诶呢，去互去互物质砍掉，去互彼此砍掉，毋知影要用啦，毋知影要用，所以呢，慢慢呢，咱来去咱来发觉，咱的本性当中若有种物件，咱就会晓用，咱就会晓用着。做人呢，代志处事呢，就是袂不时出错，袂出错就对啦。这是咱今仔日，这是咱所讲的中庸之道，中庸之道。回到呢，咱这清净的心，清净的心一定爱呢，有爱有迄种有迄个苦心，用苦心嘛，慢慢劳心劳力，慢慢劳心劳力，对着道夫安尼转，慢慢参悟着道夫，慢慢了解，互咱知影道理的物件，慢慢的让改变着咱自己，慢慢的改变着咱自己啦。时间好咱差不多啊，这阵啊，讲袂了，咱来尾啊尾啊，迄落，尾咱迄个就讲结论啦咱是讲结论，尾啊讲结论，咱差不多咧讲结论。尾啊结论就是顶八个原因呢，就是无念、无染啦，无当八，就是爱无念，袂使有念就对啦，袂使有念啦。咱所会当念的，就是咧用了比如生理。社会迄个关系化结构，因影响着咱。重要的是，因为咱目睭生理，咱目睭看着安尼的心动，安尼就袂使啦。所以呢，咱来保持咱的八，就是咱的纯洁的心、纯洁的心就对啦，纯洁的心。宁静的原因呢，就是爱来处于至善，如水出的，无为而不为啦。灵验的原因呢，让圆的原因呢，就是呢，无情圆融时空。如水之定呢，咱都有讲过啊。水定呢，水的定咱有讲过啊。圆的咱都嘛是讲过。而且圆融时光啊，圆融时光，这是咱今仔最大的特色。咱今仔最大的特色啦。咱看看咱即种若有啦，若袂，去着了解，若无干，咱等下，怎啊甲阮收定我们，就等下摸到怎么用啦，有啥情就怎么用。用呢，咱互呢，就甲咱到遮。如果若讲了无好诶，咱即个所讲的是针对道理去分析，就是讲针对某一个人。如果咱讲着，咱家己，叫咱多多包涵吼，咱多包。这毋是你讲的，是你讲咱自己知啦。爱是咱互相勉励。意思呢，咱种呢，大家身体健康嘛，所以看你想法。